军事上的天才，政治上的侏儒，韩信必死。如果说功高盖主必须死，那提着脑袋跟老大干还有什么意义？韩信被谋杀的时候只有35岁，他真的谋反了吗？如果说你不想让自己在生活中成为冤大头，如果说你不想让自己的孩子将来继续在职场做牛马，这一期的韩信必死别错过。不到4年时间，连灭6国，27岁的韩信手握30万重兵。项羽劝他3分天下，被他拒绝了；他自己的谋臣蒯通劝他自立为王，也被他拒绝了。拒绝之后，韩信却做了一件天大的蠢事，他请刘邦封自己为假齐王。面对要挟，刘邦哈哈大笑：“大丈夫要做就做真齐王，做什么假齐王？我不仅要封你做真齐王，还要封你做3齐王：御天齐、御地齐、御军齐。”韩信虽然拒绝了项羽，继续忠于刘邦，但自此他们俩之间就出现了一道裂痕。貌合心离，君臣有隙，这是韩信必死之其一。有一次，刘邦问韩信：“以你看，像我这样的人能带多少兵马？”韩信说：“陛下带10万人马差不多了。”刘邦又问：“那你呢？”韩信不慌不忙地说：“臣多多益善。”韩信说的是大实话，可这大实话也太难听了。他对待樊哙的态度更绝。韩信被贬为淮阴侯，软禁在长安的时候，有一天要经过樊哙的府邸，樊哙早早的出来迎接，并且是跪迎，而且仍然尊称韩信为王。这个时候的樊哙已经不再是原来那个杀狗的乡野屠夫，他娶了吕雉的妹妹，和刘邦是一条船。樊哙邀请韩信到府里小坐，韩信勉为其难的进去了，没想到出来的时候竟然叹息一声：“生乃与哙等为伍。”真没有想到，我这一生竟然与樊哙这种人为伍。蔑视君王，看不起同僚，清高孤傲之极，这是韩信必死之其二。韩信很能打，一生打了70多场仗，没有败过一场，被后世尊为兵仙。国家没有统一的时候，他就是刘邦手里最锋利的剑；国家统一了之后，这把最锋利的剑最有可能伤到的就是刘邦本人。有一天，有人告韩信谋反，刘邦想带兵去讨伐，被陈平拦住了。陈平说：“陛下，恕臣斗胆，您带兵过去，打得过韩信吗？”刘邦摇摇头。功高震主之人不死，主一日寝食难安。巩固皇权的需要是韩信必死之其三。还记得胯下之辱吗？韩信忍受胯下之辱被传颂了2000多年，但这件事情背后隐藏着一个更深层次的秘密。小时候的经历给韩信在性格上造成了严重缺陷，依附性强，委曲求全，不敢当头。这种性格缺陷导致他有机会和刘邦、项羽3分天下的时候，却选择了放弃。真正的强者自立为王，只有依附性强的人才会请别人封自己为假王。所以以后不要要求孩子去听话、去服从，要着重培养孩子的领袖意识、王者心态和独立思考能力，把命运掌握在自己手里，才可能有机会避免做牛马。依附型人格是韩信必死之其四。其实最想让韩信死的不是刘邦，是吕雉。吕雉想让自己的儿子刘盈顺利继承皇位。刘邦比韩信大20多岁，刘邦在的时候还有人能镇得住韩信，刘邦一死，没有人能镇得住韩信，此事韩信必死之其五。刘邦曾经承诺韩信5不杀：见天不杀，见地不杀，见光不杀，见君不杀，见铁不杀，等于说给了韩信一块免死金牌。但是当刘邦带兵去讨伐叛臣陈豨的时候，吕雉和萧何合谋要除掉韩信。吕后让萧何去请韩信来宫中赴宴，诈称刘邦已经把叛臣陈豨捉回来了，群臣列侯都要进宫祝贺。萧何欺骗韩信说，就算生病了也勉强去祝贺一下吧。韩信进了宫，吕后让武士把韩信捆起来，用麻袋套住，吊到钟石的大钟里。10几个宫女拿着削尖的竹竿戳向韩信。上不见天，下不见地，四周不见光，君王不在旁，还没有用铁器，既没有违背刘邦当年的诺言，又干净利落地除掉了韩信，一代兵仙就此陨落。临死之前，韩信说了一句话：“无悔不用蒯通之计。”刘邦回来得知消息后是啥表情？《史记》里用了5个字来形容：且喜且怜之。韩信真的谋反了吗？《史记》里的记载疑点重重。韩信不在自己最强大的时候反，反而在自己被软禁、无兵无权的时候，训练家臣和奴隶铤而走险。另外，告发韩信谋反的那个人被封侯，而他的功绩只有一个：告发韩信。从仗剑街头到处蹭饭、忍受胯下之辱的落魄少年，到登坛拜将、统帅3军，成为中国历史上第一个集王侯将相于一身的人。短短35年，韩信完成了人生的蜕变，达到了绝大多数普通人倾其一生都无法企及的高度。但是作为一代兵仙、勋冠3杰的西汉第一功臣，他的人生究极再次验证了自古英雄鸟尽弓藏的千古遗憾。性格决定命运，没有王者心态，兵仙也难逃被杀的厄运。
不想让自己成为冤大头，不想继续在职场做牛马，就努力培养自己的王者心态。关注手游，接下来给大家分享刘邦和项羽。